to be perfect. Broken bones are worth their weight in gold. They prove you're alive. No fears or regrets. Just take the jump and hold your breath. It feels good to be alive.我一个乱画。来，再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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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半拉，每个人要亲新郎一下。来来来，要地球，要地球，来。哦，变了一半了。啊。好，摆出来给我拍一张，看我是谁。要喝完。老婆血拼死要，勇于付款。老婆永远是最瘦最漂亮的。老婆，老婆，我爱你。今生今世在一起。老婆，这一刻我等了十年了。如果这场婚礼是你喜欢的婚礼，那一切都足够了，准备了一切都值得了。对，老婆，你愿意？嫁给我吗？我愿意。报告。祝你们结婚快乐，幸福美满。谢谢爸。爸爸妈妈就是谢谢你们的养育。虽然爸爸很平常都不多，但我知道你很爱我。妈妈你很常叮咛我，就是要注意啊什么的。但我都知道，对啊，你不用担心，他中午也会照顾我，然后我们也会常回来。亲爱的刘小姐，我觉得上帝是公平的。从小我的爸爸妈妈因为工作分居，我也没有兄弟姐妹，所以上帝把你带来了我的身边。我的蔡先生您好，今天是2022年的4月10日，也是我成为你老婆的第一天。十年前我们的相遇，因为我的主动行为抱住了你的大腿，才会展开了我们后续的联系。谢谢你走进了我的生命中，不嫌不弃地陪伴着我，从低潮，从努力，从这些经历中陪我走过。很开心我们出现在彼此的生命里，成为彼此最重要的人，也最离不开的人，不想离开的人。虽然我不是那个最温柔、最可爱、最漂亮的女孩，我会有自己的小脾气和小任性，但在你眼里我是最好的。谢谢你给了我无限的包容和宠爱。以前我总是告诉自己不能辜负你，我永远会为你遮风挡雨。现在的我更是如此，我永远会是你最坚强最坚强的后盾。我想牵着你的手一起去探索这个有趣的世界，我想和你一起成长，成为更好的人。十年的时间，在今天，我终于实现了我多年的梦想，牵着自己喜欢的人，一起步入这神圣的婚姻殿堂。
未来的生活可能会酸甜苦辣，但无论怎样，别放手就好。初为人妻，往后余生，请多多指教，我爱你。听老婆的话，一点也不丢人。我爱你，老婆。